在国内呢，经我的好友王淑梅传讲福音，就到了当地的教会，也参加了主日礼拜。当时呢，也不是很明白基督徒是怎么回事。由于我呢，同王淑梅在一起呢，做过生意，也一起出去玩，甚至一起出国，性情呢都很合得来。他就多次给我讲信基督有多么多么的好。一开始呢，我也没太往心里去。在我的认知里呢，耶稣是外国人的神，就是跟我们，就是我们中国人应该是信佛的，都是我们就是塑起来的一个形象而已。所谓信仰呢，就是让我们对自己就是有所约束。我想呢，我自己内心有就可以了，所以呢，就是没必要去拘泥是什么形式。但是呢，一次呢，王淑梅就同我说，就是你看我们俩这么好，以后我们一起进天堂玩耍吧。这句话呢，还真打动了我。我就说好呀，那就一起去天堂吧。他说，那你必须是基督徒，是神的孩子才可以。我说好，就这样，我就开始走进教堂。刚开始呢，我也只是读读圣经，也去做做主日礼拜，但也没有太多就是认识上去。反倒是读圣经的时候呢，会有好多的疑问，比如神创造了亚当和夏娃，那后来又出现那么多的人，这不是近期结婚吗？就等等一系列的问题。但是有一点呢，我去做主日礼拜的时候呢，内心是非常平静的。因为以前呢，在国内呢，我也做一点生意，有时候呢也是去寺庙拜一拜，但每次呢拜完心里就说不出来的不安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总认为是有所求才来的，反正是不怎么愿意去。但当我坐到教堂，内心是非常平静的，没有不安的感觉。后来我们两个就一起来到了新西兰，到了异国他乡，人生地不熟，肯定会遇到很多困难。这时呢，我就感觉到神一步步的带领，帮助我们，在神的带领下，我们来到了这个教会，认识了郑姐，这个郑桂菊姊妹，在郑姐的帮助下呢，给我们解决了生活上的很多困难。后来又来到了郑姐的小组团契，看到郑姐的爱，我们真诚的心，同时也感受到神的大爱。我又参加了福音启发课、初心造就课，让我从思想上认知了这个世界是神创造的，耶稣是我们的神。我决定做神的女儿，在这里我也要说一个美好的见证。为了能跟孩子呢住在一起，我们在这里呢整租了一套房子。这边整租房子呢都是空的，什么都没有。因为来的时候呢也并没打算常住，所以也没带太多的钱，而且呢也只是租一年，我们也不可能去买新的家具。我们就祷告，让天上的阿巴父为我们预备。神真的是爱我们，一年一次的扔大件，让我们给捡到了很多的生活必需品。还有郑姐组织沈阳的老乡帮助我们，有床的给床，有桌子的给桌子，还有很多姐妹的帮忙。拉家具呢也是用教会的车子，没花多少钱呢就把我们整租的41厅的房子给填满了。来到这里短短一个月，神就给了我们一个家，让我们看到了神的爱，弟兄姐妹的爱，看见了同别的地方不一样的爱。在异国他乡没有感受到孤独无助，更多的是暖暖的爱。爱是没有国界的，教会就是我们的家，这里的弟兄姐妹就是我们的亲人，我们是这个世界上最幸运的人。神拣选了我们，让我们成为一家人。神是我们的阿巴父，我们是他的儿女，我感谢他。今天是我最蒙福的日子，在这里受洗是蒙了神的祝福，也是我最难忘的日子。愿神亲自的陶造我，愿成为神喜悦的儿女。谢谢。先介绍陈雪莲，弟兄姐妹可能对她不太熟悉，因为她是2018年3月份来到这荷花培，在国内她跟王梅是非常很好的闺蜜。来到这还没到的时候，王梅就通过沈阳老乡跟我联系上了，说他们在
这边搞教会，所以说我就给他介绍了我们教会，他都按照教会的范围租到了房子，并神也给他赐给了他一切生活必需品。现在王妹虽然回国了，但是雪莲还在这儿。我觉得从哪他们两个来到这里之后，一切都是因为神的恩典。那我们一起为雪莲祷告。诗拜我们天父，感谢你在万人之中你拣选了他成为了你的童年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的大爱长乐高深，无论雪莲在这里学习还是过往将来回到国内，主啊，你都要怀揣宝宝他，因为他的心因为渴慕你，他在到这里对你的渴望是信心满满。主啊，无论他的脚步到哪里，你都要保守看顾他，让他一切所有情的都平安都喜乐，在你的怀里都感到一切的幸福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今天给他新的生命，他将成为新的人，但是他未来的路还有求神带领，愿主赐予他一切过往的以后的一切一切和永生。主啊，谢谢你。以上祷告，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。